越飞在越在撒能在的，什么才是你真正要的？请原谅，我不想要那么快就和你分开。谢谢。我要唱错歌词吗？然后。是我非常喜欢的一首歌，叫做《倒数》，local， 没有马曲，是2首歌混在一起。然后我今天有带几张海报，然后送给大家。有没有什么要的吗？我好像可以不用下台，我就觉得，对吧？你知道这就是叫什么？有心的人就能得到。等一下，不要那么急啦，我那歌都还没下来，你看有人要下来了，好像那个鱼泳打资料了，太好笑了。老师，我们歌好像可以来。过年。老师，我等一下啦，不用急啦，真的是这首歌很长啦。他也在找我，说什么？还没到的我境，还没拥有的世界，还没共鸣，暂停，还在期待有着你的旅行。迎来日落的大地，铁道结下成正比，应该说着我愿意。